这一场是庄表伟老师的分享。庄表伟老师他是开元社，中国开元社的理事，然后也常年的都参与社区的各类活动，然后热心在开元的治理、开元的成长方面的研究跟分享。然后这次要为大家介绍自己如何更好的为自己对于这个开源社群的一些观察，还有自己的一些想法。那我们大会议程表上有共别，欢迎大家去留下自己对这场议程、这场分享的笔记。那老师呢，可以请您开始了。好，大家好，那么开始今天的这个分享。今天分享的题目呢，是在探讨一个问题，就是人们为什么能够协作？这个首先做一个自我介绍啊。这个因为摄像头不够清楚，所以还是挑一张自己比较好的照片放在边上。那我呢是1997年大学毕业的，很多年以来呢都一直是在写代码为主，当然后面也做架构师，然后做这个技术部门的负责人，也做产品经理，也做各种乱七八糟其他的事情。从1999年开始呢，之后就开始接触到各种各样的互联网社区。后面呢，也自然的会参与到越来越多的技术社区和开源社区，也认识了很多做技术、做开源的朋友。其中在2012年的时候，我在国内的一个平台叫新浪微博，我就发起了一个叫做我们的开源项目这样的一个活动，其实就是希望所有做开源项目的朋友呢，能够找一个机会来聚一聚。能够来各自分享介绍自己的开源项目，大概是这样。也因此的话呢，又认识了更多的做开源的朋友。到了2014年的时候呢，我就加入了开源社，开始是做志愿者，后来也担任理事、执行长、理事长等等职务。目前呢是开源社的理事和执行长。一直以来的话呢，我都喜欢看各种各样的杂七杂八的书吧，也会联系到开源一起来思考，就是看各种各样的书。都会再回过头来想想，这跟开源有没有什么关系，能够给开源一些什么样的启发。这一次的话呢，能够做这样的一个演讲，其实要特别感谢一个是我读过的一本书，叫《代码 2.0 Code 2.0》。这本书的话呢，是一个美国的一个法学的教授写的，他是从法学家的角度来研究开源社区的，研究网络空间中的法律的。他提出的一个最核心的理念呢，就叫做 Code is law， 就是在未来世界，代码也是法律的一种。当然，反过来也成立啊，就是法律也可以被看作为一种代码。这是一位要特别感谢。另外一位呢是台湾的，叫杨照老师。我在这个大陆的有一个平台叫看理想 APP， 在这个平台上会听他很多很多的课程。其中呢，他会讲《史记》，讲中国的经典文化，讲这个马克思，讲马克思韦伯，讲这个达尔文。这个的话呢，是我最近刚刚听完了他的60场60讲的一个演讲，是专门讲达尔文与演化论的，叫《人类，如何想象人类的未来》。在这样的一个过程当中，我就会发现，原来基因，进化，人类的演化。适者生存也跟我们人类会不会能不能合作有关，所以呢也特别感谢杨照老师给我的很多启发。那么我们来聊一聊，就是说前面的 Code 2.0 的这本书为什么会给我很大的一个启发。其实在那本书里面提出了一个核心概念，叫做我们作为人类是被哪些东西所规制的，比如说市场、法律、架构和社群规范。其实在那本书里面呢，他就会讲到，举了一个例子，就比如说一个人他抽烟或者是不抽烟，他或者抽哪个品牌、哪个牌子的香烟，其实就要受到比如说市场的价格，香烟的价格，什么品牌的价格最贵最便宜，这个时候市场的调节。同时的话呢，也会受到香烟的这个，比如说它有没有过滤嘴呀，它的烟丝是怎么制作的呀，是怎么烤制的呀，这个其实就被称之为某种香烟的架构。同时呢，它也会有
相应的法律去规范，比如说，如何在什么情况下香烟由谁能专卖，什么人不能卖香烟，以及什么时候能抽，什么时候不能抽烟等等。当然，还有就是社群规范，也可以被称之为礼，就是比如说你在公共汽车上不能抽，在餐馆、在公共场所最好也不要抽烟，诸如此类的这四种约束力量在规制我们人类的行为。但是呢，它突出了就是突出了市场的作用。但是我就觉得比较遗憾的一点就是，其实我们人类在很多的行为，在做很多事情的时候，在做很多选择的时候，并不全是交易的场景。当然，在很多我们涉及到买卖的时候，我们会考虑到市场的因素，但是还有很多的非交易场景呢。另外，就是因为我读了这个很多跟生物、跟进化论、跟这个基因相关的书之后，其实我就在想另外一个问题，就是人的本性其实还受到基因的约束，这个也应该被考虑进去。于是呢，我就今天就会来讲，提出来四种 code。第一种就是基因的 code，第二种是迷因的 code，第三种是法律作为一种代码，最后是 source code。就讲这四种 code，以及它对我们人类的各种各样的行为、选择和判断的一些影响。首先讲第一个，这里要介绍另外一本书，这本书也非常好看的，叫做《超级合作者》，也是一个美国的几个科学家、生物学家、数学家他们一起来写的这样一本书。他在谈的是一个什么话题呢？就是我们一直以来接受的进化论或者叫演化论的思想当中，其实一直在谈的叫做物竞天择，适者生存。那么生存竞争始终是无处不在的，无论是自然界、动物、植物、海洋生物，包括人类，都会互相的产生生存的竞争。那么，在一个竞争激烈、互相倾轧的世界里面，为什么会出现合作、出现利他主义，甚至出现自我牺牲？这是怎么回事？那么，科学家其实一直以来也在思考，有没有可能从基因进化的层面来解释人类是如何成为超级合作者的？或者说，在达尔文最开始写他的演化论的那本书的时候，其实他是很难解释，甚至他会回避，具体的回避掉这些现象的。直到后面有更多的科学家进来开始研究这件事情。那么，当谈到这个合作的时候，其实我们首先要谈到的是一个博弈论里面的一个经典问题，叫做囚徒困境。就好比说张三和李四两个人，他们共同的去犯罪，然后呢，他们去做了一个什么，做了一个案子，然后呢，到了某一天，这个警察把他们两个人都抓起来了，然后呢，分别审问，就是说，哎，如果你把对方供出来，那么就给你减刑，给他判更重的刑，反过来给张三、给李四、给李四对张三也是一样的，只要你这个选择背叛对方，你就会得到比较轻的处罚，但事实上，对于警方来说，他们有一个很大的麻烦，就是说，如果这两个人都守口如瓶，都坚定的、坚决的不出卖对方，因为证据不足，这两个人被判的刑罚都会比较少，比如说两个人都只会判2年，但是警察会威胁他们，就说如果你把他供出来，那么你就只需要被判1年，我判他4年。当然，这个会比较划算。但是如果两个人都同时的出卖了对方，都把对方供出来的话呢？说实话，因为证据非常的确凿，两个人都会各被判3年。所谓的囚徒困境，就是任何一个个体，无论是张三还是李四，当他在做理性选择的时候，他肯定会想说，哎，我如果选择合作，而对方出卖了我，我就会被判4年。那么这个时候，我最佳的策略应该是选择背叛。这样呢，我有可能会被指派，只被判1年。但是对方
那个李四他也这么想，所以虽然两个人如果都守口如瓶的话，他们都只会被判2年，但是最终他们通过理性选择之后，他们两个人都各被判了3年，这就是一种囚徒困境。就是他们明知道有更好的选择，但是每个人出于自私自利的理性选择，最后都会落入更糟糕的处境，这就是囚徒困境的一个结论。那听上去就很悲哀啊，就是，每一个人在这样的一个弱肉强食的世界里面，都只能选择出卖对方了，否则的话只会混得更惨。但是，对于个体而言的选择，对于群体却有不同。虽然我们说，对于个体，对于一个群体当中的每一个个体来说，选择背叛确实是最理性的。但是，如果有一个种群，这一个种群里面有100个或者1000个或者怎么样，如果每一个个体他们都是背叛者，这就意味着这样的一个种群在生存竞争的过程当中，他们永远不会相互合作，永远只会选择对自己也对对方最不利的那种策略，那么整个种群就会缺乏竞争力。而反过来说，假设有一个种群，他们互相之间都是首先会选择合作的，默认会选择合作的，那么这个种群本身就会有更大的竞争力。那么从自然选择，有它的淘汰，不是淘汰单个的个体，而是淘汰一个种群的时候，那么它首先会选择的是淘汰那些没有合作基因的种群。而会保留，或者是帮助，或者说是促使那些能够合作、愿意合作的种群进一步的发展壮大。这反过来就证明了，就是自然选择始终是存在的。自然选择同样还是在讲物竞天择，但是它会选择最具有合作能力的一个种群。但是我们再接下来还有一个问题，所谓的种群的稳定性问题。就是这一个种群，不断的会有基因变异。就这一代假设全都是合作者，但是到了下一代，因为基因变异出来了一个新的个体，它可能就是一个天生的背叛者，还会有一个坏种。假设在一个种群当中出现了一个坏种，它会坑遍整个种群里的所有人，那岂不是糟糕了吗？整个种群都会因为它而导致的败坏。那么也就意味着，如果这个种群没有防御背叛者的能力的话，这个种群本身也是不稳定的。它在长期的自然选择和变异过程中，依然会导致种群的消亡。所以，最好的策略是什么呢？每个人大家都会选择一种叫做"一报还一报"的合作策略，就是。我跟你相遇，我们第一次碰到的时候，我默认与你合作。但是，如果你是一个背叛者，我第一次吃亏上当，我绝不会继续的与你合作，我会选择在下一次报复你，以保证你受到教训，甚至你会有可能会改邪归正。于是呢，这样的一种种群，这样的一种所谓的外柔内刚。首先选择合作，但是保持惩罚的能力的这样的一个种群，恰恰是具有最好的稳定性。同时呢，他们也能够更好的合作、发展、壮大。这就可以从某种层面解释我们人类发展到今天，为什么绝大多数的民族、绝大多数的国家、绝大多数的群体都会喜欢、都会愿意。首先尝试合作，首先与人为善，其实这是由基因的选择到今天决定的。所以有一本书也很有意思的，叫做《自私的基因》。这本书其实最早出版的时候是70年代，1976年出版的，到现在已经40多年了，是叫做《自私的基因》，理查德·道金斯写的。当然，他所讲的，基因的目的。就是复制与扩散自己，就是让自己的这个基因片段得到最大的扩展。那么，所谓的利他行为也是在基因的驱动下做出来的。所以，在他的这本书里面，最终
提出的一个核心的理念就是啊，只有我们人类能够反抗自私的复制因子的暴政。什么意思呢？就是除了基因，还有一个叫做魔因的概念。所谓魔因，按照我的解释，其实就是我们人类的文化当中的一些可以被传承下来的东西。我们接下来讲，什么是魔因呢？就是我们人类啊，不仅仅依赖基因本能进行合作，我们其实还有更多的合作手段，比如说我们可以通过语言来进行交流，甚至比如说我们两个人要想合伙做生意，我就发誓赌咒，我一定不背叛你，否则的话，这个天神厌弃我，怎么样？或者呢，去找一个两个人都认识的朋友来做个见证，做个公证，或者怎么样，也是一种办法。事实上，在我们各自的文化中，在每一个民族，在每一个文化当中，都会有鼓励合作的倾向。就是在开源世界有一本书非常的著名，叫做《大教堂与集市》，是 Eric Raymond 写的。在那本书里面，他提到的是叫做礼物文化。当然，他说的礼物文化还不是中国的礼物文化，他说的其实是印第安人那个，还有这种叫做。南太平洋上的一些原始部落，他们就会有礼物文化，有这种夸父宴。其实，在中国当然也有啊。我们从小我们就讲中华传统文化，就讲礼尚往来，对吧？叫来而不往非礼也，还讲这个人无信不立，讲人要有信用。而且中国传统一直在讲叫君子喻于义，小人喻于利，就讲的是什么呢？你不要贪图一时的小利。你要更多的，讲信用、守规矩、讲义气，这样你才是一个君子。其实这本质上就是已经从道德批判的层面去让大多数人、让更多的人倾向于合作啊、讲信用啊、持续的、长期的与人有礼尚往来啊，诸如此类的。这个背后其实就是在文化层面来促进合作。或者用理查德·道金斯的话说，就是在魔因这个层面，给我们种下了合作的因子。那也就导致我们大多数时候，首先就会选择合作。那么，刚才在说到一个种群的稳定性的时候，我们在说到基因会选择以一报还一报的方式，让这个种群的合作的基因更好的传承下去。那么文化或者叫魔音怎么传承下去呢？我们在中国传统文化里面会找到一个一直以来在提的所谓的三不朽，就立德、立功、立言。什么意思呢？首先你要做个好人，你要是做一个这个对大家有帮助的人，你要为整个社群做出功绩，这个是立功。再后面呢，哎，你应该把你的这些道德品质。你的人生体悟、你的经验、你的什么什么东西，著书立说，写下来传承下去，本身这样的一种所谓的三不朽的说法，本质上就是具有可传承性的。大家有没有注意到，就是他会鼓励你立德、立功、立言，然后传下去，这就是魔音本身也会有努力让自己传承下去的。一种倾向，这个本身也很有意思。但是，我们来谈下一个话题。其实，我今天这个演讲的主题当中，除了说到四种 code，其实还会谈到的是，任何一种 code 都是可以被 hack 掉的，都是可以被破解掉的。比如说，在西方，在中世纪的时候，德国的传教士马丁路德，他写95条论纲，其实就一下子捅破了。当时的西方天主教所倡导的某种赎罪券的制度，他一下子就把这件事情给捅破掉了，然后引起轩然大波，很多人就开始去反省，赎罪券这东西真的有用吗？于是整个这个文化就开始从传统的轨道偏向转到一个新的方向去，在中国也有这样的一个人。我们一直觉得啊，张之洞是国学大师，但是张之洞提了一个什么东西？他提了一个概念叫"中学为体，西学为用"，这代表着什么？这恰恰代表的是整个中国传统文化被他给 hack 掉。
他把中学分解为体和用两部分，然后说，用不要紧，用可以拿西学来用，我们只需要保留自己的中学为体就行。但事实上，一旦大家开始接受了中体西用这样的一个逻辑之后，其实整个中学都是守不住的。整个中学就会发生天翻地覆的变化，啊，不是说我能够守住一个中学为体，就只是拿西学来用，不可能的，因为整个文化被 hack 掉了，这就是 hack 的力量。下一个，我们来讨论一下法律，法律当然也会促进合作。我们前面就说这个法律作为某种 code， 它也会有一条一条的法条。每一条法条，比如说公司法呀、合同法呀、版权保护法呀、专利法呀，以及各种各样相关的知识产权法，它们本质上是在做什么事情呢？是在防止恶意竞争。比如说我写了一本书，别人拿去盗版，或者是我写了一个软件，别人拿去盗版，这种都是一种恶意的竞争，导致我的利益受损。那么，通过保障创新者的利益，来促进合作。这个是法律一直以来的思路，一直以来就是希望通过阻止竞争，或者说阻止恶意竞争来促进合作。当然，知识产权法的问题，它会过度的限制竞争，以至于阻碍了一些创新的发生。这也就是为什么我们会说版权法被 hack 掉了，就到了。70年代末、80年代初，像这个Richard Stallman 这样的人，他做了一个非常了不起的事情，是他创造了一个叫做 GPL 的这样的一个 license，public license。他本质上就是什么呢？他说："哎，你们一直在讲的是 copyright，我来跟大家讲一讲什么叫 copy left。"他就把整个 copyright 的体系给 hack 掉了，然后。GPL 讲的是什么呢？就说我写了这个软件，我把源代码开放出来，然后呢，让所有人可以用。同时呢，我要给所有的用户自由零、自由一、自由二、自由三，就是包括运行、修改、分发和修改后再分发的自由。这样的一种 hack 导致了整个的这种自由软件运动的兴起。本质上就是这样的一个版权法，其实在这个地方就被它给破坏掉了。它通过一种 GPL 的逻辑，使得自由的传播无法被阻断，它必须被持续的传播下去。只要你用了我的软件，你就得继续的保证这个软件的自由，包括修改再分发的自由等等等等。这是版权法被 hack 掉，但是。最近一两个月，又发生了一个新一轮的 hack，这个是非常有意思的。GPL 也被 hack 掉了，这个是我最近观察到的一个现象，它是来自于 Red Hat 公司。就是其实我们之前看 GPL 的条款都不够仔细啊，我们后来才发现，原来在 GPL 里面，它完全可以只给购买软体的用户提供源代码。就是如果你没有买我的这个软件的话，我可以不给你源代码的，不是说我必须给所有人的。而且呢，他在销售的那个合同里面增加了一个条款，就是如果你作为一个用户，你买了我的这个软体之后，你如果拿去再分发我的源代码，我就不再为你提供服务，咱们的合同就终止。听起来非常的合逻辑。但事实上，它导致的结果是什么呢？导致的结果就是软件自由这件事情到它为止就结束了，它阻断了这个自由的过程。这是一种非常巧妙的 hack，就像当年的 copyright 被 hack 掉一样的，GPL 也被 hack 掉。这个是一个非常有意思的现象，或者说是一个我们现在刚刚观察到的一个现象，未来它还会怎么发展？我们确实还说不清楚。最后讲一个，代码当然会能够促进合作，可以举的例子实在是太多了，反正很难选择。我想了很久，然后突然我就想到，反正，对啊，今天我们这样的一个会议，
之所以能够，我在远程在大陆不能来到台湾，但是我们可以通过视频会议的方式来跟大家一起来分享和交流，这背后其实有无数的代码在起作用，从网络的、浏览器的、这个 Zoom 的，以及整个的视频的编解码的、音频的等等等等，这些背后全都是代码。通过这样的一种，代码技术的手段，让我们能够远隔千里，但能够在一起交流，这就是代码促进合作的一个非常明显的例子。总结一下今天的演讲，其实我们在说每一种 code 都能够被 hack 掉，但是第一个我没讲，基因密码其实也可以被 hack 掉啊，因为其实已经有一些邪恶的科学家在干这种改造人类基因的事情。魔音的密码，当然我们可以讨论文化颠覆的事情。法律作为代码，当然因为法律总会有漏洞，无论是国家的成文的法律，还是我们写的合同，还是制定的某种发布的 license，它总会被人钻到空子，然后被 hack 掉。当然，代码的漏洞会更多。我们一直会听说各种各样的安全漏洞啊，这个源代码的 bug 呀等等，每一种 code 都有可能被 hack 掉。那么今天到最后，我们的总结是什么呢？之所以今天会做这样的一个演讲，会跟大家聊这四种代码，其实是想要把很多事情串联起来去理解，就是我们需要理解四种代码在我们的社会与生活当中会起到哪些作用，他们是如何规制我们的行为，如何影响我们的选择，如何去导致我们走向不同的道路。另外一个呢，就是我们要理解的是 hack 这样的事情是无处不在的，我们不必成为任何一种层面的 code 决定论者，就比如说基因决定论啊、文化决定论啊，或者是法律就会是万。就是是能够决定我们的行，没有任何一种 code 能够决定一切，所以在必要的时候，我们也可以成为那个 hack，我们也可以去想办法去 hack 掉我们认为不合理的东西，hack 掉我们认为有问题的，会走向错误方向的那个东西，无论它是哪个层面的 code，我们都可以去试一试，去尝试一下。看看能不能够破解掉一些咒语，或者说破解掉一些 code。这就是今天的分享。OK，谢谢大家。好，那谢谢老师的分享。那现场有人想要听吗？好，那老师这样可以听得到我们声音，对吗？能听到，能听到。那好。老师你好，不好意思，就是我想要请问一下，在那个我的认知里面，像这种你一开始提到的这个赛局理论，它只比较适用于就人数较少的寡占市场，但是我觉得以现代的这种网际网络以及我们跨国分工的合作来说，然后再加上我们的经济商品还有衍生商品那么多。我们应该已经是一个就是比较相对来说自由的市场经济了。那这样子的话，我们的那个寡占市场的这种赛局理论是不是不太对？然后我们可能对于这个合作理解，可能就不能再像老师你一开始说的这样子吗？对，这是我的疑问。是这样，对，所以我特别推荐这本书，就叫《超级合作者》。这本书的背后，它的作者他首先是一个数学家，他用了很多的计算机的模拟，去模拟非常多的竞争的情况，以及多人合作的情况、多轮合作的情况，以及更加复杂的多人多场景博弈的情况，他都是用某种数学的这种模型去模拟的，所以推荐看一下这本书，它里面讲了很多东西，比如说它其中有一个章节啊，它讲到的是一个广泛的群体当中，其实我们每个人的身上会有很多个标签，比如说我是男性，比如说我生活在上海，那么我就有两个标签，比如说我在开元社，那我又有一个开元社的标签。
那么你是另外一个人，你比如说你生活在台北，然后呢你也是男性，然后呢你可能也会有一个开源的爱好者的标签，那么他就会在讲两个人什么情况下的两个人更有可能合作呢？假设我有十个标签，你也有十个标签，然后我们两个人的十个标签当中有三个五个甚至更多个标签是一致的，那么我们就更有可能合作。如果我们的标签的差异性更大，就是我们在很多很多领域都没有交集，我们就更难合作。这是一个更加广义的数学模型。所以其实这本书里面讲的内容还挺多的，它会模拟更加复杂的竞争加合作的一种模式，在什么什么情况下合作更有可能发生，是这样。那个老师不好意思，我就想接着问这样子，就是哎，请讲。有我自己在做这个研究的经验，比如说像是现在的通货膨胀市场，然后我们可以发现说，通货膨胀其实是相较于以往的这个古典经济学的理论，它现在可能会跟情绪比较有关系。然后我因为没有看过这本书，所以我想要请问一下老师，就是像这种情绪这种东西是可以做计算的吗？然后我们可以把它纳入我们的像是你刚刚说的那些竞争跟合作的计算里面吗？其实我自己没有在这本书里面，我没有答案啊，我只能说一个我自己的思考啊，就是在古典的经济学理论当中，一直会有一个理性经纪人的假设。所谓理性经纪人的假设，就是他会严格的计算自己的付出与收益，然后决定自己要不要做某件事情。但是呢，在我想要突破的这个理性经纪人假设，就是我认为很多人在计算自己收益的时候，他会同时计算物质收益和精神收益。比如说我虽然去参加一个活动没有赚到钱，但是因为我在那边跟很多人聊天很开心，我会觉得很愉快，所以哪怕没有钱我也愿意去到那个活动的现场去跟人聊。那么当一个人他在做很多决策的时候，他同时在计算的是两类收益，一类是物质收益，一类是精神收益。这就是情绪或者说是所谓的非物质因素也会影响他的决策的一个原因。就像我们做开源，很多时候做开源不是为了赚到钱，而是因为做开源的过程当中认识了很多朋友，跟很多朋友的交流、分享、合作会带来很多精神上的愉悦，这会给我们的这个行为产生更大的一种激励。而我们说什么样的人更加愿意去做开源呢？其实恰恰是那些更容易被非物质所激励的人，更加愿意、更加容易的去做开源。那些非常的世故、非常的势利的人，他们只愿意被物质所激励，这种人不容易去参与到开源之中。这是我的一个思考，谢谢。好，那现场还有其他人有问题吗？那不好意思，因为这个会议室老师，我们这个会议室的时间可能会不够，所以我可能要先换另外一个会议室。那可以请我还会到因为还有一位听众有问题，所以可能要请老师先换到另外一个连接备用连接去。备用连接哦，好的，好，不好意思。Hello， 这样可以吗 ？Hello， 听得到吗？哎，能听到，能听到。好，老师，我觉得这个演讲格局很高，让我有感觉有从不同角度看看事情的感觉。然后我想问的问题是，刚刚你提到那本书讲到传承，基因传承。
那他讲的传承是从有点像是从生小孩啊，或者是从生命的延续上的传承。那会不会所谓利他、利公、利德这些，是不是也是一种传承？就是他目的是不是也是一种传承？只是是一种文化的传承。那这样是不是这样来讲？是不是大家都还是毕竟还是很自私的？只是那这样会不会很悲观呢？就你要看你怎么去定义自私这个词。就好比说任何一个文化它都会非常重视这个文化本身的传下去，所以无论是中国古代还是西方古代还是任何的宗教，它都会非常强调教育，要把自己的这一套东西传下去。你说这算不算自私呢？也可以算。但是从某种角度来说，比如说我对自己的我们的这个文化有文化的自豪感，我当然觉得我们这是好东西啊，好东西当然要让更多人知道啊，要让更多人喜欢呢、啊。因为我自己是这么真诚的喜欢我自己的这一套东西。就像包括说开元步道，我为什么会去跟别人去步道开元，也是想把开元的这个基因或者叫魔音给步道出去，让更多人接受到。哦，所以它其实就是一个自私，或者是这些传承，其实就是一个事实。但你要不要定义它是好是坏，也是看自己，是吗？你的意思是这样？对。哦，了解。对，我们再进一步的说，刚才我在谈到就是所谓的物质激励和非物质激励。嗯，我们说，哎，这个如果我做一件事情就是为了赚钱，看上去很自私，对不对？嗯。但是我说，哎，我不是为了赚钱啊，我比如说我去步道开源这件事情，我步道了以后我自己很开心。嗯，我就觉得，我跟十个人讲，有五个人都觉得开源很好，我就觉得很满足，我很心满意足。那这是不是自私呢？对，我刚刚也在想这个问题。只不过我并不在乎那个物质的收益，我更在乎的是那些非物质的精神的收益。说起来，你可以认为它也是某种自私，但其实它的愉悦，它不需要用钱来补足。哦，就是有点像是更高层次的自私的感觉。可以这么说吧，其实这无所谓了，因为自私这个词已经不重要了。它代表的就是说，从更加高的一个层面去解释什么是利己。哦，了解。就是利己不见得必然的会对他人不利，同时可以自利利他。哦、oh, ，OK， 就是我们定义的自私，可能是有对他人不利，可能比较像是不好的自私。那有也有是，哎、欸，我是为了他人的好处，就是我其实不会伤害到他人，或者是甚至对他人的好处。对，然后、oh, okay. 对，好，谢谢。好，那谢谢老师今天的分享。那。